今天天气好得不得了，我爸爸正在跑步减肥。加油啊，猪爸爸，嘿嘿嘿，你一定能减肥。快跑呀，快跑呀，快跑呀，我们先走了，拜拜。可恶啊，你们都来嘲笑我，小心你们的车胎爆炸。啊，糟了，轮胎漏气了，怎么办怎么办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，救命啊救命啊，我不想死啊。哈哈哈，车子出故障了吧，我就知道你们会遭报应。乔治，你老姐给你把靴子都拿来了，穿上跳泥坑玩。好耶。老姐，我也给你准备了一双，我们去跳泥坑啊。什么跳泥坑？你多大了还跳泥坑，幼稚。嘿嘿嘿，这个太有意思了，嘿嘿嘿，真好玩真好玩，嘿嘿嘿。乔治，你活腻了吧，拿来吧你，嘿。咦，我们的球呢？Ha ha ha!